河南饑荒，河道淤塞，件件都是大事。穆彰阿，你这是管朕要银子来了？奴才所奏之事都是当务之急，事关大清社稷，苍生疾苦，奴才实在不敢拖延。这折子是你递上来的，你去解决吧。奴才倒是有个主意。什么主意？奴才以为，如果皇上将赋税提高20%，这些银子便不成問題。你要朕加稅？恐怕是。你让朝廷对百姓课以重税，你就不怕百姓有怨言，聚众鬧事？奴才以為，賦稅者取之於民，用之於民，用百姓的銀子為百姓辦事，這是理所當然的。你知道嗎？百姓是朕的百姓，不是你的百姓。百姓的怨言對朕，可不會對你。奴才該死。皇阿瑪，兒臣倒是有一個辦法。說。方才穆大人說取之於民，用之於民，倒是提醒了兒臣。什麼意思？我們可以向他們借。借？跟誰借？比如山西祁縣、晉陽、運城等地，富商巨賈甚多，家資巨萬者不在少數。朝廷可以遣一欽差前往，把朝廷這幾件大事跟他們說說，以籌措的名義向他們借，他們還能不借嗎？穆彰阿，奴才在。你以為他這個法子如何呀？奴才以為智親王的主意收效既快，又無甚弊端，可行。好吧，那就着人去辦吧。奴才明白。還有，馮書陽一案，那些餘孽漏網之徒，現在怎麼樣？奴才正在全力追查。近日接報，馮懷義在淮南一帶出現，奴才已經派保勝前去捉拿。好，對這種叛黨餘孽，務必要斬草除根。奴才明白。跟頭追。
老爺，文大人、曾寿、霞陵都送來了厚禮，這是禮單。库伦真他怎麼樣了？哦，回老爺的話，小姐長大了，自己有主意了。他对那個姓齊的小子是念念不忘啊。備車，去4貝勒府。這。我本是卧龙岗山畔的人。哎，走。四爷，穆彰鄂大人求见。他来干什么？走。四爷，哟，穆大人，在下。您来的不巧啊，我这刚好有事要出门。您要是有什么大事儿呢，咱们就改天再说吧。哎，四爷，在下今天来是想跟您商量商量大婚的事儿是吧？是。我知道，我知道。这事儿呢，咱们也改天再说吧。四爷，穆大人，穆大人那天在朝堂上所说的话，真是让在下佩服得很呐。该想到的您都想到，真是聪明。只是您这么着急的把妹子要嫁给我，万一押錯了寶，誤了您的前程，那可怎麼辦呢？這事兒您可要三思啊！您去。哎，老爺。客官慢走。这。走。小二。哎，结账。哎，来了。谢謝客官。慢走啊！把面罩摘下来，摘下来！就是他，就是他！
二公子，二公子，李师爷，是我，闲话少说，快走，快，好，快走。我在淮南听说冯大人出事了，料到官府必定不会善罢甘休，就悄悄离开了淮南。没想到，等我们赶到，冯大人已经……后来看到官府通缉的告示，才知道二公子逃了出来。我就带着这2个兄弟一直在打探公子的消息。大哥，二公子，里边请。好，请。李师爷，这2位是？陈科，以前是独行侠，专行劫富济贫之事。这位呢是姚一彪，是淮南道上的土匪，后来被冯大人捉拿，本来是要杀头的，多亏受了冯大人的恩典，保了下来。从此他呀洗心革面，到衙门里做了捕快。见过2位哥哥。见过二公子。来，大家坐下。我们兄弟啊，都是受了冯大人的大恩，不然活不到现在。如今冯大人遭受了冤屈，我们自然是以二公子马首是瞻，一起给冯大人报仇。二公子，今後如何打算呢？事情来得太突然，毫无头緒。我自逃出京城以来，每天忙于奔命，到现在一点线索都没有。还要什么线索？左右是皇帝老儿冤枉了冯大人，依我看，咱们杀进皇宫去，宰了那狗皇帝，祭奠冯大人就算了。不得鲁莽。眼下看来，目前公子的处境，想指望官府为冯大人伸冤，那是不可能的。唯一的办法，我们还是先要查出誰是陷害冯大人的真兇，然後再做打算。这杯酒，我代我死去的爹爹，敬3位哥哥，大恩不言谢。干！哥的事儿呢，就是我素早的事儿。五哥，你说这穆远山这个事儿可怎么办呢？他可是奇人啊，这门不当也户不对嘛。依我看呀，哥呀只有好好的读书，金榜题名，当个状元郎，向皇上讨个赏，抬个旗级。依素早看啊，就只有这条路了。素早，吃饱了没有？早饱了。那就快点回去。哎，那怎么行啊？娘还让我陪哥哥睡觉念书呢。哎呀，你等我一会儿。哎，吃饱了就回去，别烦。哎呀，你说，玉儿姐。玉儿姐，我说嘛，我五哥搬到这儿来住，怎么就我一个人来照顧他呀？原來呀，真少了一個人。別胡說！你們家三姐運早從平定回來了，姨娘叫你們回去。啊，三姐回來了？哎，我要回去看看，我回去看看嘍。三姐，姐，三姐，素早，俊早，俊早給姐姐見禮了。罷了罷了。娘，幾年不見，俊早都長成大人了，越來越俊了。兄弟們，你是大人啦。哎，我姐夫怎麼沒來啊？他呀，他在家裡掷骰子掷得快活，怎麼捨得出來？這位是啊，你姐夫他弟弟叫張牧。哦，這位
就是人常说的那個神童祁俊藻。张木，快給俊藻哥哥行禮。都說你是神童，我卻不信。对，別人說的話，你就不要信。要說神童，我張木也算得上一個。聽說你12歲就讀遍了天下之書，有這事兒嗎？哎，這句也是別人說的，所以你同樣不要信。都說盛名之下無虛事，我久仰你的名號，想必你也是有些本事的，敢不敢讓我考考你？有部書我剛讀過，唐末有文人，姓皮，名日休，字喜美，又字义少，号鹿门子，又号醉吟先生，襄陽人。唐懿宗咸通8年进士，10年官拜蘇州刺史從事，後入朝廷拜為太常博士，再出為毗陵副使。唐僖宗乾符5年，皇朝入長安稱帝，皮日休任翰林學士，不知所終。怎麼樣？要是沒讀過此書，我就再換一部。皮子文叟有10卷呢，你讓我從頭背起。怎麼？你真的知道有皮子文叟這部書？天之利下民，其人至矣。然而孰與意願之？其寒意願之。己不善而禍及意願之，己不儉而平及意願之。是民是天，其不仁至矣。這是原報。天上如此，況於君乎？況於鬼神乎？罷了罷了，今天還真遇上讀書人了。哎，來，這，你，張木拜見俊藻兄。哎，起來，你，張木，你這是何必呢？剛才一腔傲氣，現在又佩服得五體投地。嫂子，你不懂。俊藻五哥。張木今年活了12歲，在山西境內見過不少所謂的名賢大儒，問他們皮子的文章，竟無一人讀過。從此讓我小看了天下的讀書人。五哥，今日你能將皮子的文章脫口背出，實在讓小弟佩服。嫂子，明天你一個人回去吧，我不走了。五哥，從今天開始，我跟着你讀書。五弟，那你就收下他吧。姐，我何德何能，豈能誤人子弟？哎，俊藻，你這是？娘，五弟，我實話告訴你們吧，我家那口子今天沒來，不是出遠門了，他染上了煙癮，已經成了廢人了。張木啊，是張家最後一顆讀書的種子。我今天帶他來，就是想讓張木跟着俊藻一塊兒讀書，將來考取功名。五弟，你要是能留下張木在你身邊讀書，三姐就替張家的先人給你磕頭了。哎，姐，使不得，快起來！姐，娘，俊藻以後再不讀書了。你說什麼？俊藻再不讀書了。俊藻，你忘了你爹臨行前囑咐的那些話了嗎？我沒忘，正是因為我沒忘，我才這樣。自古讀書所謂何事？都說是為了治君堯舜，使民小康。那麼多人削尖了腦袋要做官，可是當官之後又怎麼樣？欺上瞞下，營私舞弊。當初學的是孔孟之道，考的是四書五經，結果滿口詩雲子曰，卻是一肚子功名利祿。如今就這世道，真正的好人又能怎麼樣？我爹他一生清廉，最後不過是落了一個發配新疆的下場。馮伯伯文武雙全，
是个萬民稱頌的好官，南巡的奇才，最後又落怎樣一個下場？爹要我讀書，要我為天下人做事，可如今這官場勾心鬥角，互相傾軋。娘，你讓兒子讀什麼書，中什麼舉，做什麼官呢？齊俊藻，你說的這番話，都是不去做官的理由，不是不讀書的理由。你忘了你爹臨行前，讓你到壽陽宗愛鎮去拜張官離為師，等這兒安頓好了，你就去吧。既然不用科舉，也不必應試，拜師又有何用？娘，孩兒主意已定，從今以後，俊藻只想做個農夫，春耕秋收，贍養母親，從此再也不讀書了。這是奇人吶！我的決定深深刺痛了母親的心，一瞬間我甚至猶豫了，是在一種絕望的情緒中，我放棄了自己所固有的追求，決心不再讀書了。是一時衝動嗎？真的能夠堅持下去嗎？以前讀那麼多書，到今天，我才真正知道什麼叫稼穑之難。相比起來，讀書真的就是輕鬆的事。快走，快走！你这是怎么了？快起来吧！大爷，走吧。要为我做主啊，大爷！走吧，快走吧！你看看这是怎么回事啊？怎么能这样？想你要为我们也是没有辦法。這是張員外的小妾，她懷裡的是他和張員外生的兒子。張員外前幾天得疾病死了，這人還沒入殮呢，那個女婿就鬧着搶家產，把他們娘倆趕出了家門。好了，走吧，走吧。啊，怎麼還不散了？遺囑不是給你讀過了嗎？姑爺，老爺屍骨未寒，你不能這麼待我們的。我怎麼對待你們？這遺囑上寫的清清楚楚、明明白白，你自己看。張一非吾子也，家財盡與烏續，外人不得爭奪，太清楚了，明明白白的。老爺不會這麼寫的。不會這麼寫啊？我當着眾人的面再讀一遍：張一非吾子也，家財盡與烏續，外人不得爭奪。你們看啊，來來來啊，你們看看呀。兄台，可否將文書給在下一看？你誰呀？憑什麼給你看？兄台不必擔心，眾目睽睽之下，我又能怎地？只不過想看看清楚而已。這是我的家事，外人就免了嗎？兄台若是不心虛的話，又何必遮遮掩掩呢？那就讓他看看吧。你讓他看看不就完了嗎？讓他看看。這位嫂子，你懷中的孩子可是叫一飛，乳名張一啊？啊，不錯，小哥是怎麼知道的？文書上寫着呢。這位兄台，看來這家產不一定是你的，
這怎麼可能呢？张一飞无子也，家财尽予，无恤外人，不得争夺。此文书虽无句斗，却也写得清楚明白。看来是老员外有意而为之。这位嫂子，你大可将文书拿到官府去告他，听听关老爷是怎么个说法。谢谢恩公，谢谢恩公。这是我的，这是我的。给我，他读的不对，给我吧，不对。哎呀，他读的不对呀！你別說了，不是，他讀的不對呀！公子留步，敢問公子貴姓高名啊？在下姓齊，名俊藻。你姓齊？莫非你是賀高的後人？正是。果然是名門之後啊！名門之後，齊公子，走吧。齊公子他的父親可是了不得呀！哎呀，那可是2代進士，好官吶！从这些人的神色中，我第一次意識到讀書的神聖。哥，听說你今兒幫村裡斷鏈莊案子都傳開了。什麼案子？只不過是宗家務事，我看不過眼，說了2句話而已。清官難斷家務事兒，你的能耐也不小啊。叔子，你知道我一直在想什麼嗎？什麼呀？回來之後，滿腦子都是老鄉們看我的眼神。我只不過虛讀了幾本書而已，可他們看我的眼神，好像看到什麼指望。他們好像把什麼東西記在我身上。哎呀，這不就是爹爹經常說的“民心所望”嗎？嘿嘿嘿。民心。哎呦，哥，你打我幹什麼呀？娘，明天我就去宗爱見張官黎先生。哎，小心點啊！哎，慢一點，慢一點啊！千萬慢一點！哎，慢一點，慢一點啊！這是茶葉，別壓壞了，慢一點。哥這邊，哥這邊。娘，來慢點。好嘞。哎，慢點，慢點啊！哎，往那邊搬，那邊搬，搬那邊去。哎，慢點，慢點。
小心一点，慢一点。哎，快点，快点，搬到那边去，快点。哎，别跟药放得太近了啊！啊，慢点，慢点。快快快！请问，这是张冠李府上吗？是啊。您就是张冠李先生？你找他有什么事吗？哦，哎，慢点！我是从平书村来的，我家老爷叫齐运士，他让我带着2个兒子來找張冠李先生。好，跟我來吧，小白。哎，把貨趕緊搬啊！哎，抓點緊啊！來，有什麼話就這兒說吧。你們找張冠李有什麼事啊？您就是張先生吧？就算是吧。哦，哎，張先生，我家老爺的事情。來，你把那個賬本拿過來。好。我家老爺的事情您大概都知道了吧？雖然我家老爺沒說跟張先生有什麼私交，但在危難的時候，他想的第一個人就是張先生啊。他去新疆之前，你看還寫了封信給您。娘。哪位是俊藻啊？晚生便是。我是素藻。这事儿不行。哎，娘。张先生。哎，齐夫人，快！哎呀，快请起。我家老爺的信的內容你也知道了。他讓劉氏從京城回來，就帶着2個犬子，馬上來見您。您就念在你和我們家老爺早年私交甚厚的份兒上，收下他們2個吧。不錯，我張冠李多年前跟你們家老爺在晉陽書院是有過同窗之誼，可是自那一別，我30年沒見你家老爺了。啊，這30年裡，我張冠李再也沒有讀過書。你們都看到了，我現如今就是一個買賣人。古人云士農工商，戚夫人，我怎麼能教得了2位公子呢？2位公子將來一定是要走科舉之路，考取功名的。如果讓我給耽誤了，這可怎麼得了？夫人，這封信張冠李也不敢收，請夫人一併帶回去。夫人，如果你真想給2位公子請先生，我勸你最好去太原府，去京城，那兒有的是天下大儒，你就別在我這兒瞎耽誤功夫了。張先生，學生有話要說。說。學生此來只是為了求學，並非為了功名取士。哼，學而優則仕，這是所有讀書人的想法。學而不為取士，那你為什麼呢？學而優則仕，不錯，然優亦不必入仕。讀書首要是修身立命，為何一定要做官呢？況且如今世情昏昧，縱然入仕做官，不能於社稷有功，不能為蒼生請命，不過是一個同流合污的下場，反而於天下有害，又有什麼意義呢？學而致用，這是千年的古訓；學而不致用，那又是為什麼呢？我張冠李30多年以前
就棄儒从商了，跟那些书本文章断了来往。齐俊藻，如果你愿意，可以留下来跟我学做生意，当一个学徒。你愿意吗？学生齐俊藻，愿意留下来做生意，当学徒。你真的愿意留下来，在我这儿就当一个学徒？我真的愿意。俊藻，这不行。娘，既然我已经决定，此生不再走取士之路，就必然要想个安身立命的法子。如今能留在这商家里做伙计当学徒，将来置身草野，行商天下，也不失为一个安身之道。娘，就遂了我的心愿吧。俊藻啊，这可不是你爹的心思啊！娘，孩儿已经想好了。我也要跟我五哥留下来当学徒。尹掌柜，东家，有什么吩咐？我刚收2个学徒，带他们到伙计房安顿一下。好。哎，你们2个，跟我走吧。俊藻，既然你已经决定，就在这好好干。做牛做马，你可别后悔呀。家乡明月3千